德源齐校长，那、啊、这哈、哦，这个里面的格局哈、哦，大概就是简单的一个格局。那重点大家都看到前面那个哈、哦，这个呢，其他公司在那公司过年那炒货啊，公司为什么？他、啊、这个用唱歌来唱呗，怎么唱？唱给各位听到。大德大出大家，大金啊，一年富啊，啊啊啊！你在演戏。有好命，白银红腮有挂名。哦，这个公司来唱嘛，哦。啊，像小朋友那个什么三轮车也可以唱嘛，哦。那个什么秋芳白花出大厅，啊，脚穿红的连布行，啊，新娘生水有好命，白银红腮有挂名。如果解说我要拖病，我就为头唱到尾啊，好，五分钟，哦，这个拖病拖出长啊，吼。好，那这个你们可以把它拍。讲一句简单的哈、哦，这个呢，这里是在那个门哈、哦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小时候哈、哦，这个门是可以拆的呢。为什么可以拆？如果万一家中有人过世的时候，我就跳开了门哈。阿姐，阿姐，所以我台南哦，闽城我那个门城，门城啊。那门啊，开了，然后这门城啊，然后啊，所以这个有它的那个典故在的了哈。啊，这是我贴的门神啊，嚯、哦，这个又买不到呢，都是你这种房子要配那一种纸的哈，哇，真的很难买哈、哦。因为现在的人很少在贴门神，都是那一种很光光的那种亮亮的哈、哦，所以很难贴啊。不过这个是蛮漂亮的了哈。啊，这个房子进来很热，为什么？因为冬暖夏凉，外面冷的时候，这里面是温暖的。你去哪里买啊？哦，这个我去那个新竹的那个城隍庙那边。对呀、啊，啊，台北市我买不到啊，太吹不了。你用对啊，刚好那些城隍庙旁边都比较有一些，有一些那个挥好的书法家。里面就在这里，你看木家绿豆，青山瓜柳，留着青山在，没有，那边是青山果，你要不要学一下我混的？你可以加汤就好了。这边的怎么抢得这么凶？来，你一天到晚喂，你会不会太胖？来，叶子细的它才叫，你再吃它不叫，真的、哦。难怪它有的这样不吃了，来，这样会没有成就。哎呦。不吃，弟弟你为什么不吃呢？饱了，看得到。看得到吗？太暗了。这个太干巴了，加小木了。对啊，你要吃太脆的不吃了。对啊，会这样练一下，你挂一挂哦，通常是这样的，它会比。
果哦单一的话，它就不会挑了啦。它有很多的，不会咯，起了起了头都吃哦。没啊，倒皮了都吃。选择啦。从哪来都要对。两两个。把冰坑啦，冰坑啦，冰坑啦，放起来变。冰坑啦。好啦好啦，放起来就变大了，冰坑啦。对对对，好。阿珍哦，那、啊、这个哈、哦，这个呢叶子的话，你看，因为我们通常都是过完之后再给过。哇，吃完了，走光了。哇，用抢的嘞。那我卖你，我卖你。妹妹。哇，吃完了，哇。有拍到。好、啊，谢谢，有。你看，你那个膝盖，你不要停，给你拍，太棒了！来，好，不要停哦。这个粮草太肥了，它强哎。来，你要过去。好，换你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你上到前面去。哦，好几只。这么强。妹妹。啊，你连手机都吃啊！妹妹，这一颗是让他们爱吃的。对，加油！加油，小小，给你们吃。小小，你站前面一点。哦，那你没有。我放他光赖去。那没有擦到那前面，擦不掉掉车。